你听听，刚改的音箱，全车40个喇叭，就是个音乐厅。耶，这是什么声音？一辆好车既需要发动机的轰鸣，也要给它们宁静。可惜特斯拉不是每家都有，除了正常的风噪、胎噪，大多数车时不时都会冒出无名异响。它们到底是从哪儿来的？很简单，一辆车上有不同厂商生产的几万个零件，你扭一下脖子都咔咔响，还不许汽车出点动静？造成异响的原因，要么是先天制作工艺有瑕疵，要么是后天零部件老化破损。除了闹心，有些异响可能会影响整车寿命，甚至行车安全。所以不管大小，还是应该重视。不过想找到异响源头的难度挺大，一瓶营养快线没卡紧都会响。消灭异响有时靠技术，有时得拼人品。有几个地方是异响高发区，汽车底盘的零部件很多很杂，还都是亲密接触，中间需要橡胶垫做缓冲，时间一长，零件老了锈了，缓冲薄了掉了，您不慎拖了底，都可能闹出动静。底盘异响一般出自脚下，经常是金属摩擦或者零件的硬碰硬声，这时不仅是噪音问题，最好尽快找个维修店看看。还有一处异响比底盘问题还严重，如果你听见发动机舱里声音不对，基本上就是钞票要飞的前奏。但从投诉数据看，异响最多的地方不是在车底，而是在车里。我们下期说说怎么解决。想第一时间看这么多有趣的视频和漫画，快来关注视之车学院吧。